请假的呢？好，全班到齐。那我们同学身体不舒服或者是受伤的，哇，这位同学今天脚已经好了哦。好，都没有。那老师呢，还是要提醒各位小朋友，再等一下，我们上课过程当中，如果你有觉得不舒服或者是受伤的，一定要马上举手来跟老师反映。那么现在呢，准备开始做软身操，站稳准，呈运动队形，上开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呢准备呢要来做投篮，所以呢，今天主要呢会加强你手腕以及你膝关节的软身动作。好，手腕脚来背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，正尾，手腕找到缺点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，仔细，绕环了，绕大圈一点，站大圈，很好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停。好，请各位小朋友到中间集合，坐下。那上一次呢，我们呢已经介绍了篮球这一项运动。篮球呢，它是由美国的威廉史密斯老师所发明的。同学们还记得吗？我们是不是还学了？很好，也就是运球。那运球呢，它有2个重点。第一个，用什么持球？用什么来拍球？好，子欣。子欣呢说的非常好，子欣说用你的指腹。接下来呢，哪边要用力呢？是不是你的手腕放轻松，用力？那跟篮球说什么？你好乖，你好乖，你好乖，你好乖。篮球呢就要听你的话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呢先来做一个小游戏，叫做运球 Say Hi。待会呢，各位小朋友，除了运球要注视的球的外，跟其他小朋友呢，让他打招呼一下，你好，嗨，你好，那每位小朋友呢，跟10个小朋友打招呼完之后，就蹲下来。那老师呢，就知道你已经完成了。好，请各位小朋友起立，我们依序从第1排到第4排出来拿球。好，上开。好，运球 Say Hi。开始，1。哇，子欣特别有精神哦，今天打招呼打得特别大声哦。来，正尾，运球呢，手腕再放轻松一点。好，陆续呢，很多同学呢都已经完成了。哔哔，好，请各位小朋友到中间集合，并且把球呢拿回来放篮子里面。好，蹲下。那今天呢，我们主要呢要来教大家如何来做投篮。投篮呢有4个动作要领：预备、持球、瞄框，最后推球。老师呢这边做一个示范以及说明。好，第一个预备，预备的时候呢，双脚打开，肩膀同宽，膝关节呢回蹲，记得一定要蹲下去，放轻松。好，第2个持球，那持球的时候就跟你运球一样，用指腹呢去触球。好，食指打开来，虎口相对，把球呢持好，高度呢放在额头前面，额头的上方。这个就是持球，记得掌心呢会空出来。好，第3个瞄框，那瞄框的时候呢要特别注意。篮板呢，它有2种颜色。好，外围呢是黑色，中间呢这个红色框框呢，就是我们要瞄的那一个框框。同学们一定要瞄这个框框，这样子呢，你投篮的几率呢，进篮的几率呢就会提升。到最后，我做推球的动作，那推球动作注意，重心呢由下往上。手
手臂呢伸直，手腕出力，把球推出去。好，同学们再看老师做一次示范。好，预备，双脚打开，膝关节回蹲。第二个，持球，止步持球，高度放在额头，手肘弯曲。第三个，瞄框，瞄准红色的正方形框框。到最后，好，推球，重心由下往上，把球推出去，要一个抛物线，好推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们投篮的动作。接下来呢，让各位小朋友来做练习。好，请各位小朋友起立。同学们，两个一组，我们排成2排。好，第一排，第二排，两个小朋友呢相对。好，上开。第一排小朋友出来拿球。那我们呢，投篮的分解动作练习开始。预备，双脚打开，膝关节回蹲。好，蹲下去，持球，止步用力，用止步来做持球。掌心呢，把它控出来。高度注意一下，放在额头上面。瞄框，好，瞄红色的框框。现在呢，没有框框没有关系。瞄同学的额头。推球，好，往前往上。有做一个抛物线，把球推出来。好，再一次，预备，持球，正伟同学，止步用力，好，再用力一点，掌心把它空出来。瞄框，好，推球，来仔细。刚刚呢，你在推的时候，手肘没有怎样？没有伸直。好，出去的时候，再直一点。再直一点。好，最后一次，预备，持球，瞄框，冰，很好，冰，好，请各位小朋友到中间集合，蹲下。刚刚呢，我们做投篮的分解动作练习的时候呢，还有一些小地方呢，我们需要做修正的。老师呢，这边做一个说明。好，第一个，持球的时候特别注意，你的指部呢一定要用力，这样子呢，掌心呢才可以控出来。像刚刚这位同学呢，他用力的位置错了，还有掌心用力，那这样子呢，球就怎样，容易掉。好，最后推球的时候要特别注意哦。重心由下往上，记得手肘怎样往前，把球怎样，推出去。刚刚子欣呢，手臂呢，推的不够直哦。像美方同学，刚刚的预备动作呢，做得非常好，蹲得特别的低。球呢推出去的时候，手臂呢伸得非常的直。那么请美方同学呢来做示范。同学们看他哪边优点，把它学习起来。好，美方同学出来做示范，预备。好，持球，瞄框，好，头往前推，很好。同学们给美方同学掌声鼓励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将要进行分组练习。各组的组长呢，以及组员呢，可以互相的讨论。老师呢，还是要提醒各位同学，等一下呢，我们在练习投篮的时候呢，站在篮筐的前面白线。瞄框的时候特别注意，瞄红色的框框。这样子呢，你进篮的几率呢就会提高。各组呢排成一排。这样子呢，才会呢比较整齐。希望小朋友呢，针对老师刚刚所说的缺点呢，下去做改进。好，各组请就位。好，分组练习，并开始。这是
球呢往上推，做一个抛物线，这样子你投篮的进篮的几率呢就会变高。哔，好，请各组的小朋友到中间集合，蹲下。那接下来呢将进行我们今天的重头戏，谁是投篮高手？啊，比赛规则呢非常的简单，各组呢派一位小朋友来出来拿前面拿呼啦圈。那我们今天的呼啦圈呢代表篮筐。等一下呢，这个小朋友呢，他的篮筐呢是可以移动的。那移动呢可以是去接球。各组呢其他的小朋友呢来做投篮动作。那老师呢会计时2分钟。那看最后哪一组呢投篮投进呼啦圈里面的最多颗，就是我们今天的投篮高手。好，各组呢请在白线就位。好，各派一位小朋友到红线，拿着呼啦圈来当移动篮筐。同学们准备好了吗？好，比赛开始，同学叫一叫，第一组已经投进1颗了，很好。第2组，紧追在后，叫一叫。第3组，没有关系，球歪了，赶快去把球捡回来。第4组，哇，连续进了3颗了，同学们加把劲了，加油！好，已经过了1分钟了，同学们加油加油，赶快动作快一点，才会领先同学。记得球呢要投一个抛物线，很好。第3组现在领先喽，已经到了10颗喽，加油加油！好，最后30秒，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比赛结束。来，请各位小朋友把球呢收回来，接着蹲下。刚刚呢，我们的投篮高手呢，非常的刺激啊！这个篮筐呢会移动，进球的几率呢就高了非常的多。最后呢，第3组呢是我们今天的投篮高手，其他3组呢都表现得非常的好。像第1组呢，重心呢，做得非常好，留下往上把球推出去。第4组。第4组呢，非常有精神。那同学们，我们给今天的投篮高手以及自己呢，来个掌声鼓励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做收操的动作来舒缓一下。你刚刚呢的肌肉紧绷。好，请各位小朋友举，上开，手脚一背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停。好，请各位小朋友到这边集合，蹲下。那我们今天呢学到了投篮，投篮动作有4个：预备、持球、瞄筐、推球。下一次呢，我们跟将进步呢教大家如何来做上篮的动作。等一下下课的时候呢，请各位小朋友记得洗手、擦汗，还有多补充水分。那体育股长呢，带领直升把球呢还回器材室。我们今天到这边下课，我的试教到此结束，谢谢。